这一天雨水比较多啊，雨水比较多，所以很多鸽子也都有不同程度的这个问题，所以我们要做一些防治。今天我们就谈一谈这个，总是有鸽友问的，它这个鸽子感冒是什么情况，怎么治疗？感冒能不能要了鸽子的命？它会引起其他的一些疾病吗？咱们就谈谈这个问题，好吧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南哥。这两天啊，因为很多地方都在下雨，然后呢，又有不少网友啊又在问鸽子感冒了怎么办？鸽子感冒了怎么办？那么其实这个问题的话呢，在之前的视频当中啊，我也有提到过啊。但是这个鸽子感冒的话呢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注意啊？它这个空气湿度一高啊，雨水一多，再加上天气热，如果说你的养鸽的鸽室啊，它这个通风环境不是特别好，鸽子就很容易感冒，打喷嚏啊，这个嘴里面还有痰有的啊，有的还严重的这个鼻涕里面流出的也有液体流水，对吧？然后鼻子黑头，呼吸都呼噜呼噜的，呼吸发出的异声啊，那么这些啊，通通都是这个属于感冒的症状啊，跟人差不多吧。有些的话呢，可能严重的还会有一些单眼伤风，那都卫生条件太差了那种，是吧？啊，时间长了，有些鸽子就也有可能留下后遗症，有支气管炎，就跟人差不多了。所以，出现这种情况的话呢，我今天也是再给大家讲一下啊。一般我用药都用什么药？一般的话呢，我就是用利菌沙啊，利菌沙，还有阿奇霉素这两个药啊，也不贵，都很管用，是吧？基本上一天你喂个2次，一次的话呢喂个1/4或者1/3啊都行，是吧？如果严重一点的话呢，利菌沙你也可以每次喂半片都行，这个跟你情况来。这个经验就是这样的，只能你哪怕是专门的兽医啊，这个也只能跟你讲成这个样子，这说实话，对吧？你这个要具体情况具体对待的，所以不能一概而论。你要非问我说啊量是什么样子的，我只能跟你说成这个样子啊，视情况而定，多观察，是吧？然后呢，基本上3天以后的话呢，就会有改善了啊。改善之后的话，到时候给它喂点电解水啊，或者干精之类的啊，这个对鸽子的恢复啊也是有一定帮助的啊。所以今天的话呢，也是给大家再讲一下这个问题。因为你不要小看这个感冒，感冒其实也有可能引起鸽子这个，如果不重视啊，你不重视的话呢，这个鸽子就会身体越来越差啊，小病也可能要命的，是吧？啊，这个本期就分享这么多，咱们下期再见。